哈喽啊，姐妹们，今天吃黏糊麻辣烫。这种东北老式麻辣烫真是爱了。黏黏糊糊的大冬天吃一碗太舒服了。配菜就是喜欢吃啥就加啥，单独加醋和糖。左下角小黄车是同款。哈喽啊，姐妹们，今天吃无骨鸡爪。每次吃都小心翼翼，怕蹦到衣服上。一整个吃起来太过瘾了吧。感谢观看，留个关注再走吧，谢谢。这个是蜜枣红豆的。
天吃我最爱的麻酱宽粉。